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、张颂文的成功，揭示自己无尽努力与辛酸，才换来鲜花和掌声。赵丽颖前不久的时候，凭借在电影《第20条》里面的出色表现，荣获第37届百花奖最佳女配角。消息一出，立马冲上热搜，不少粉丝欢欣鼓舞，纷纷送上祝福，赞扬姐姐实至名归。确实，赵丽颖当得起这句实至名归。在《第20条》这部电影中，她饰演的郝秀萍是个苦命的女人，不仅聋哑，而且家中贫困，丈夫为了救她和女儿，不得不出手伤人，却被对方抓住把柄，处处刁难。尽管没有一句台词，但是从赵丽颖的表演中，我们仍然能看出郝秀萍的绝望和无助。她所求不得，只是想要一个公道，想和她的丈夫、女儿过上平静的生活。可惜这样的愿望最终也没有实现。在我们印象中的赵丽颖，一贯是舞台上明艳大方的大明星，然而电影中的她素颜示人，衣着朴素。最后那场戏更是任由头发在脸上吹打，乍一看还真有点认不出来。赵丽颖真的很看重这个角色，这个与她之前截然不同的角色。她第一次学习手语，推掉商务活动，与听力障碍家庭生活，研究听力障碍人员的言行举动，并加以模仿学习。电影开拍之后，她也迅速进入角色，除了日常的必要交流，她几乎都很少有人交谈，更多时候是一个人在角落练习手语动作，戏里戏外都沉浸在角色中。赵丽颖的这份认真，打动了荧幕前的观众，也打动了和她合作的老师。一贯苛刻的张艺谋也毫不吝啬对她大加赞赏，称赞她已经不是之前的赵丽颖了，她突破了自己。雷佳音也感慨，片场突然听见赵丽颖说话时会吓一跳，他们用嬉笑怒骂的语气，却展现出一个认真负责的赵丽颖。她用真诚对待每一个角色，才换来这个奖项。赵丽颖能当明星完全是巧合，她并非科班出身，长相一开始也不是圈内讨喜的存在，硬生生靠着圆脸甜妹这个标签在一众锥子脸中杀出重围。回看她刚出道那段时期的作品，角色大多是甜妹，无论是《杉杉来了》中的杉杉，《追鱼传奇》中的红菱，还是《花千骨》中的小骨。傻白甜如何演的不傻，放在当下也是个难题。赵丽颖用实际行动诠释得很好，她的角色会有很多小动作，嘟嘴巴、歪头纱，配上韩式一字眉和丸子头，谁看了都不由露出姨母笑。甚至可以说，赵丽颖时至今日依旧是甜宠剧女主的天花板。表面来看，赵丽颖似乎已经很成功了，然而这并不是赵丽颖想要的。赵丽颖是个不甘于现状的人，她在采访中说过，不明白为什么演员的价值要被脸型而定义。她的圆脸是天生的，但并不代表她甘愿在甜宠剧中日复一日消磨自己的名气和演技。从那个时候起，她的野心就开始初步展露。之后的赵丽颖尝试不同类型的角色，坚韧果敢的楚乔，清醒明智的盛明兰，每一次出手都是爆款。她用7年时间走到了巅峰，并且站稳脚跟，让曾经所有看不起她的人不得不仰视她。然而到这里，她还觉得不够，流量这条路既然是吃青春饭的，那就转型实力派，幸福到万家中。她是身在田野却心怀远大志向的和幸福风吹半夏中，她是站在时代风口浪尖，用实力谱写人生新篇章的女企业家许半夏。赵丽颖似乎没有舒适区，但每个新开拓的领域都可以成为她的舒适区。她的转型从来不停留在嘴上。赵丽颖是个聪明人，她明白自己的路一直都在脚下，不在别人的流言蜚语中。曾经也有人给她提过很多意见，她也曾站在人生的十字路口上彷徨，然而最终她还是选择坚定自我，
靠着实力走出一条路。成功的路上从来不缺乏流言蜚语。赵丽颖出道至今也遇见过各种是非，围绕她身上的讨论从来不少见，但有时候不需要面对这些无谓的指指点点，时间会证明一切。10年的努力换来今日的硕果，赵丽颖配得上她的成功。其实演艺圈的这些人可以笼统地分为2大类，一种是出道便是巅峰，另一种是大器晚成。赵丽颖属于后者，在走红之前，她跑了10年的龙套。张颂文也是。隐秘的角落中，我们看到了张颂文的演技，之后的狂飙更是让他彻底爆火。但是回望曾走过来的那一段蜿蜒曲折的追梦路，他也不由感到唏嘘。年轻时的张颂文并没有什么爆红的潜质，演技平平无奇，长相也不吃香，甚至普通话都说不利索。他虽然是科班出身，但毕业就面临着失业，看着身边的同学一个个走红，张颂文始终没迎来属于他的那股风。之后整整3年时间，他跑了800多个剧组，就是为了寻求一个机会，但是得到的只有否定和侮辱。那些制片人说他个子矮，像个侏儒，脑袋大，和猿人一样，注定当不了导演。难得可贵的是，张颂文从来没有气馁，他知道长相是不可能改变的，所以只能用演技杀出一条路。而他不是天赋多高的演员，想要提升演技只能靠着不断积累经验，因此他辗转各大剧组，什么样的小角色都愿意接，在一个又一个不起眼的角色中书写自己的大男主剧本。现在回想起来，张颂文也觉得那段日子很苦，然而即便这么苦，他也没有想过放弃。也正是他一味的坚持，才在43岁这年迎来人生的转折。这一年，电影《风中有朵雨做的云》上映。电影并不是那么火爆，剧情乏善可陈，张颂文是唯一的亮点。他将一个圆滑虚伪、狡诈世故的角色塑造得活灵活现。为了饰演好这个角色，张颂文也牺牲了不少，剃掉额前头发，增重30斤，成功闯入大家视野。之后的隐秘的角落，他饰演的朱永平自私、懦弱，然而当得知女儿去世之后，却低着头含泪往嘴里面塞馄饨，没有一句台词，这股悲伤却让人感同身受。现在的我们羡慕他的鲜花与掌声，然而回望来时路，这条路上布满荆棘和泥泞，他一次次倾尽所有，才换来一个个机会，才走到我们面前。其实人与人都是有相同之处，一样会遇到挫折，一样会郁郁不得志，成功的果实一样需要努力才能拿下。所以朋友们，尽管去努力吧，剩下的就交给时间和机遇。讨论：你觉得机会皆是无尽的努力与辛酸换来的吗？